AS 系列微型伺服电钢，体积小，重量轻，驱控一体化，行程可选。LAS 系列有10到30毫米三种行程可供选择，速度可选，不同速度等级下，推杆运行速度不同，最大速度可达到每秒62毫米。接口可选，有标准接口、八角接口两种安装接口，两种通信方式可供选择。型号选择举例 ：LAS 10代表系列名与行程 ，02代表速度等级 ，E 代表机械接口 ，D 代表电气接口。LAS 系列非离控，整体构型呈扁宽型，最高定位精度正负0.02毫米，能够实现位置控制、速度控制，适合诸多安装距离短小的设备。更多详细资料，可前往殷实机器人官网获取。